绽放把夜空照得五彩缤纷，炫目无比，超吸睛。五彩颜色烟火交织绽放，不停变换造型，搭配交响乐响起，气势磅礴，美不胜收。我们要送给台湾平安两个字。在后疫情的时代当中，我想看到平安是更加弥足珍贵。还有无人机展演，在夜空写出平安两字，民众看了好感动。无人机特别精彩，台湾的国旗超棒，而且要写平安。满满人潮又来朝圣，游客塞满南苑，民众说就像夜市一样，真的挤爆了。国庆焰火今年在嘉义暌违18年重回故宫南苑，近一小时五彩焰火释放，还有600架无人机表演和水舞光雕秀，吸引约25万名游客朝圣，现场超级挤。其他同学都在里面。好，那你们没挤进去？对，没挤到，从班之后再走半个小时进去，应该就挤进去了。跟动线吧，还有如果真的觉得人太多的话，他们应该要先把红龙拉好。故宫南苑被人潮塞满，民众说散场车潮更是噩梦。甲埔公路东西向公路变成超大停车场，疏导2小时才疏解，真的超级塞。国庆焰火吸睛炫目，无人机精彩表演吸民众朝圣，故宫南苑被挤爆，散场车潮塞不停，只能等待疏解，慢慢开回家。记者侯国文、陈珊珊嘉义采访报道。我是林佩杰，从生活消费、政治议题到国内外的最新话题，透过镜头传递新知。我在中视带您掌握大小事，更多资讯请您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同时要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